先将6颗螺丝拆下。轻微敲一下，把机芯掏出来。这上面有垫片的，注意垫片，垫片要削跑。敲一下，把离合器拿掉。然后这边有个键销的，要注意。换上新的离合器。键销位置要跟这个离合器这边一个键胶槽对准。然后将垫片再放回去，然后打上油漆，将龙珠套上，然后对准孔位将6颗螺丝打好。